斯拉夫尼亚，一个名字里有爱的国度，遗世而独立，小众而美好。正如我们彼此的选择。今天我们来到这里，来到这个与我们生活了30来年的祖国，相隔千万里之外的国度，举行我们人生中最重要的大事。亲爱的老公，当我们想用一本旧书籍作为我们婚礼戒指的盒子时候，我看到这本泛黄的国际象棋。老公，这是你童年的缩影，如今我们赋予它新的含义。我南美金，今天在这里诚挚的希望娶你叶小当为妻，执子之手，共度余生。你有你的小缺点，我有我的不完美，但我们依然包容着彼此。那是真的相互相之间扶着走，走很长很长的路。爱在斯洛文尼亚，爱在我们的心坎上。